执国藩敬禀叔父神母大人万福金安，新年两次禀安，未得令叔敬告一切，只以拥彼无知，托祖宗之福印，幸妾禄位，时时府中资愧，资于本月大考，复合皇上天恩，月四吉而超生，值何德何能，堪此殊荣，常恐祖宗积累之福，自我一人享尽，大可惧也。望叔父作书教直幸甚，于竹前归，即回银五十两，其四十两用法。六弟九弟在省读书，用二十六两，四弟继弟学俸六两，买妻四两，欧阳太岳母垫金四两，前第三号信业及载明矣，只有余十两，若作家中用度，则嫌其大少，天此无益，减此无捐，执一妻族中有最苦者，不得不些虚故送，求叔父将此十金换钱，分送最亲最苦之外，叔父于无意中送他，万不可说出自执之意，使未得者有缺望，有怨言，二伯祖父处，或不送钱，按期送肉与油盐之类，随叔父斟酌行字可也。执锦禀，道光二十六年六月十七日。